尖叫声四起，一大群乘客涌向电扶梯。当时有人大喊“别推，别推”，还有乘客的鞋子留在电扶梯踏板上，差点就发生踩踏事件。深圳地铁17号上午上班尖峰时间突然发生故障，有网友指称曾在碧海湾站附近听到巨大声响，甚至看到爆炸冒烟。反正没啥事，这就是大呼大叫的。深圳地铁发布公告表示，17号上午9点半左右，因为列车电气故障，导致11号线列车出现异常声响，影响时间超过20分钟。不过，许多网友事后发文表示，等车至少等了40分钟，还有网友抱怨被困在地铁车厢内至少20分钟。另外，还有人频频遇到临时停靠的状况，让许多上班族措手不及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